其实很多你习以为常的小事呢，如果真正懂原理之后，你就会惊叹了生命的神奇。就比如我们感冒之后是不是咳嗽咳痰？你有没有想过，咳嗽让人这么不舒服呢？身体为什么还要刻意让你去咳嗽呢？其实咳嗽呢，并不是身体刻意跟你过不去，而是身体想要保护你。因为我们感染之后呢，身体的免疫细胞跟细菌呢，就会有激烈的对战。那战场上面就有很多的尸体啊、弹坑啊这些东西。那呼吸道的局部一定就有炎症。那血管扩张呢，促进身体分泌的黏液来冲洗这些尸体。你如果不咳嗽，这些东西就会顺流而下，就流到你肺里面去。所以咳嗽是帮助我们打扫战场的一个过程。但虽然咳嗽是一种保护，但是也不是说止咳药就毫无用武之地。因为我们的身体呢也没那么聪明，有时候保护过头了，咳到睡不着啊，嗓子还痛得厉害，甚至有的咳到会骨折。这个时候呢，还是需要用止咳药的。但对于排痰的能力比较差的人，尤其是老人啊、小孩啊，一面的止咳可能会导致呢痰液无法排出，会形成痰酸，导致呢呼吸困难。同时，痰液的存在也会进一步的刺激呼吸道，加重咳嗽。所以止咳同时呢，建议还是要化痰的。当然，如果咳嗽好几天都不见好，甚至越咳越厉害，千年不愈的话，就需要赶快去找医生确认。最后总结一下，绝大多数呢，咳嗽是身体的自我保护机制，不要稍微有点咳嗽了就盲目的使用止咳药。只有当它对你的生活呢造成比较大的影响的时候，才需要治疗。止咳的同时还需要化痰。当然，想要不咳嗽，更关键的是平时要迈开腿，多运动，增强免疫力，少生病，自然就少折磨了。